集说你被骂得越凶，他走菜市场就好像走星光大道。我跟他讲说，拜托你不要每天写的吗？实在写的太，我实在受不了了。可是他是在帮你讲话、欸。没有啊，对的，但是我会，我老实讲，真面写很难管的、啊。他想写就写，什么是糟糕的。